安怎样行服咱嘅欲望，人人男女适用，而且是呢对财务利欲，咱要安怎样会当彻底了解财务利欲啊？咱要想啊，世间一切无常啊，何必？ 去搞遐尼多呢？也那是男女适用啊！咱道想关心不正啊？即、這个身体是遮尼不干净啊？年龄到底有偌多,多呢？一世人何必为着卿卿我我啊，輕輕鬆鬆来造成了呢？ 爱恨情仇，遮尼真多呀！人伫迄个真爱的中间，那造成了呢，伤心的遗憾；造成了呢，家庭会不调和，等等啊！这呢，咱也会晓，噶 烦恼起时，咱的心收得来，干那用头前这两句：世界无常，应观不净。好、哦，咱都应该呢，对当体会到啦，唔免争啦，也毋通再谈乱啦，因为人生、世事、身体总是。 这年成短暂，不景无祥。那一个伫世间呐，贪得什么呢？